我们要果子都上车了。差不多了吧？小白迪，大家好，我是小雅，来自老挝。今天早上很早就跟婆婆起床了，捡不住火了，因为不住火生疏了。现在呢就要开始卖了，来吧，捡给大家看一下。因为有很多人不认这个不住火，每次都问不住火是啥东西。不住火是一个橙，也不算橙子，我也不知道是能不能叫它是橘子，反正它的名字是叫不知火的，它是这样长的。它的皮呢长是这种有点怪怪的，这个是看这个吧，这个它上面呢有戴帽子的，是这样，然后它的皮子是这样的。这个不知火呢，它是从日本来的，然后它是用那个青剑和那个雅干一起浇起来的。我婆婆说是2005年呢，我们四川这边就开始种了。我婆婆的果园呢一共有20亩地左右，像这个不知火呢，如果全部摘完的话可能有3万-4万斤左右，还有泡泡柑是有2种是最多的。像这种树子给大家看一下哈，可能有5-6年左右的树子了。不知火的口感呢，它是那种脆甜的，它的皮呢是这种的，也不算很厚，也是很好剥的。因为很多人是不认不知火，为什么要叫不知火？这个不知火呢，它的名字有很多人叫法的，是很多的啊，有人叫它是丑柑，有人叫它丑橘，有人叫它不知火，反正很多名字的。给大家看一下啊，它的皮是这样的，肉呢是这样的，吃起来呢是脆脆的。剥开看一下它的肉，饺子好了，哇，好香哦！你看，妈妈给你蒸的。这个饺子给他做了，然后去搞果子，差点水干了。啊，好了。再努力。等一下哟。哎呀，不要不要。吃吧。我搬东西，我就不要跟大家分享。为什么？就不要。好，吃你吧。儿子出院呢，我就带他回来这里保养，来到我们家乡下这边来了。因为在这边呢是没有卖什么那些零食啊那种，就是怕他在城里，然后带他出去玩，他又看见零食啊那些东西，就是他要吃啊这样。因为他是刚病好了，然后他是他的脾气嘛，就感觉变了一样的。我儿子是睡着了，我还是接着忙吧。这个不知火呢，我婆婆是每一个是要包得很好的，每一个果子都要包2层，因为我们这边的天气呢是冷的时候呢也算是很冷的。四川眉山这边冷的时候是很冷，热的话也是特别热。这几天呢是出大太阳的，很热，然后要过几天呢温度又15度左右，是这样的。大家看很亮的，吃呢就感觉跟泡泡柑的口感是不一样，但是它因为它的品种是不一样的，但是我觉得每个品种呢都是有它的味道。
味道呢都是一样的好吃。今天早上，但是我没有录视频，那个给大家看一下，这个。我婆婆是装满吧，这果子全部装满，然后她叫我背，然后我就试试背。大家知道我背了是怎么样吗？一背是这样，一倒到后面去，整个人都是倒，果子也倒了。哇、哦！我婆婆说这么轻啊，王雅。我婆婆一下 一只手一把她提起来，我背起来都背不起来，因为我从来也没有背过这些，然后没有做过农活，是这样的。我们家在老挝虽然也是农民，是种水稻的，我也没有这么做。我婆婆说啊，不行不行不行。但是我看我婆婆啊，那个有那种白的框框的，像这种装满两个都用那个什么杆杆一下就背起来。中国婆婆太厉害了。现在呢果子呢发出去呢都要给果子包这种袋子，因为这种口袋呢它是发过去的话它也不会容易坏，因为最近呢是天气是变热了，然后发出去呢它也果子也不会容易坏，放冰箱放一两个月都没问题。还有呢要发出去也是每一个都要看好，然后每一个也要重新装袋子，很辛苦。刚才有老板过来看了，大伯伯还没确定，伯伯想要高价。果子管这么好嘛啊，也想要高点。加高多少来噻？现在干活，然后装这种果子也是熬得快了，因为我们那边老挝的女的是做事，说实话挺慢的，说话呢也很小声的。我嫁到中国这边来，我说话也很大声，然后做事也很快。现在说实话，我说话比我婆婆还要大声。娘不那么对哟，你是天哪，你不要再讲了哟。好像有这个箱子也是很贵的，这个箱子里面赚多少钱都是发好的，这箱子都没赚钱啊。我这都上车了，搞了一天。妈妈，我你陪。那果果马上走了哈。来，你们好。累没有？哎，你说那这样大喊啥累？好休息会儿。今天也跟我婆坐了一天。我们上休了后，这天不亮去干，现在还走完了。今天想说点什么？首先就是。非常感谢你的粉丝们，就是支持我们家的果子。